在我后面的风景非常美丽吧？今天因为太阳很大，所以很多的冰都融化了，所以跌倒就会很痛，不再是那种绵绵的那种绵绵冰，今天是刷冰，所以有一点点挑战，摔到屁股，屁股超痛。你看身边很多人呢，这些人都是大家都坐在这边休息，可是大家都超厉害的，继续啦，走吧。